人气小花旦蒋梦婕曝光了一组纽约时尚写真，图片中蒋梦婕妆容清丽，造型时尚，时而身着白色风衣漫步在纽约街头，时而身穿丝绒夹克独自享受午后悠闲时光，与纽约街景完美融合，尽显休闲随性。网友纷纷评论，超美超有范儿，气质美女美呆了。蒋梦婕生性乐观开朗，射手座的她待人友善又豪气，人缘颇佳，因出演新版《红楼梦》中林黛玉一角而被关注，其清新独特的气质与自然的演技将林黛玉演绎的生动而形象，也因此观众对蒋梦婕的印象总是带着几分林黛玉的影子。然而现实生活中的蒋梦婕性格独立坚强，另外蒋梦婕的多才多艺也让人刮目相看，她在综艺节目中《韩梦之对台》一展示环节